本县同胞对八仙中的卢洞宾最为崇拜，并尊称为卢先祖。卢洞宾甲爸母等的轮回故事，是我国民间传说中最基情严厉。传说中讲，伊活了百几岁，看起来宛如童子，步履轻快，健步如飞，精衣剑术，上利民起床，对我极甜。根据轮回转世之说，卢洞宾的前身就是太上老君的梦人。东华使者。混沌自有真神秘，跳脱轮回一片心。诸位众仙，今仔日邀请你来道立宫，不是要叫你来听道，最重要就是要你看本宫一项奇门宝物——玉皇珠。诸位众仙，咱天庭如此平静的安乐，与人间无同，就是甲这个玉皇珠有真大的关系啊！诸位众仙。恁在你还未进入仙班之前，拢是一定要经过一段艰辛的修道，也阁必须要辨读了七情六欲，然后才法当得道成仙。各位，恁身上所散发出来七情六欲为倒位去，我相信无人知影。伊就是众仙身上所散发出来七情六欲，规则而成的玉皇珠。诸位众仙，你若唔相信，应用伊来试看众生的法力到倒位，互大家知影天外有天，仙外有仙。急，快急！急什么？我急啊！我被急了！急什么？急了！到底谁弄？东华，收回玉皇珠。罪恶
董鲁山120名罪犯刑满，另派使者前往审判督导，轮回转世。东华，为师派你去董鲁山监督政府罪犯轮回转世。是。你讲我家伙我都未中啊！我这个人蛮吓啊！哦，你是无目睭哟？我袂中，我袂中。我刚才大声骂你输赢，输赢死了啦！我唔是超过伊啦。阿伯，我小心嘞。是。算我了不起，但我嘛是做事。有够点。迄师傅啊，有够害死人啊！叫我去爬东华山遐吼，去动鲁山啦，叫我去提什么九泉什么水啦，一大路这远啊，哦，拢点死人啊！我找个所在休困者，我袂管你，我要休困啊。我做喙呆，我想要甲你一个，孙兄，小等下，小等下，我还要去，我还要去。师，我还要去。你有够偏心吗？为什么叫剑童爬东华山遐去东鲁山？我为什么袂当去？人间滚滚是山河，日北赤赤山。师派东华去东鲁山审判女罪犯，已经有什么担心？不再讲，你的道心向切，袂用你去啊！师啊，我唔管，我一定要去。只是对你无办法，是吧？哎呀，不要紧啊！那么你去你硬咧对？阿妈，你这个啊？好啦，你来看，为师无爱互你去是对啊，恁两个见面就打，研究。多谢师。东华，对这份任务你有信心无？师傅请放心，弟子有信心。你真是有把握，弟子一定会谨慎行事。也毋过世间有种人，虽安尼讲，心都无安尼想。弟子知影，也毋过爱如何分别，请师傅指点。师送你一个听心话。这个听心话会当听到患人的心声，才袂烦恼可人方便合理。多谢师傅，弟子过去。东鲁山的轮回门有天、地、玄、黄四门。天门金碧辉煌，是灰钦门。由此门出转世为灰钦。地门随气万道，是走寿门。由此门出转世为走寿。玄门五彩缤纷，是鱼塘门。由此门出转世为水中鱼地上塘。黄门垃圾又冷又臭，是人门。由此门出转世为人。东华使者奉太上老君之命，已经来到东鲁山的轮回门前，开始审判。拍入地门。是。下一位，一步张伯伯吹。张伯伯，你服刑期满，你还有啥物话要讲？小女子罪有应得，无话通讲。我恨。那安尼，张伯伯，你家己选一门，
轮回转世。多谢大人。去。119号来，120号准备，过来。119号李保佑，你服刑期间表现得真好，会用个转世做人。小女子害人真济，愿意投胎做无做马。今后面转世对于凡间的，真好，拍你黄门。120号脱紧。安吉，你刑期最久，应该知影悔改。生有何患，死有何苦？行如不行，不行如行。古往今来，敢讲无人明白，纯情是无罪死。唔知悔改，拍你天门。谁啊？恁一杯水酒。小等。踏回董如山。人生这外无数，厝内又想这外，人间天上，虽然明白我的内心，虽然明白我的内心。奉旨不准任何人进入。
人知影，纯情是无做成。大人，小女子罪孽深重，大人何必以身涉险呢？谁会当明白我的内心呢？为什么？平村若是发现我无伫东尾山，一定会派天兵天将出来掠我。你去互伊看到，安尼敢毋是连累你？我不管，我一定要带你倒转。我是一个满心罪孽的人，我袂用害你。你并无害我，这是我家己愿意的。好，你也莫想遐济啊，我有一个办法。你先跳入围中，我自有办法。东华，师傅，东华，为师交代你的任务完成未？为怎样奈到即摆才倒转来？禀报师傅，任务完成，交回听心礼。东华，为师想要用这个听心礼来听看你心内伫咧想什么货。师傅，你何必甲地主讲笑？哦，剑同河东有听话无？禀报师傅，剑河东真听话。是啦，师傅，需要叫阮上刀山，阮就上刀山啦。对，需要叫阮落地咯，阮就落地咯。踮咧师傅面头前袂用白讲。我想嘛安尼啊。禀报师傅，若无啥物代志，我要入去净手烧香做功课。恁一路辛苦，紧入去。多谢师傅。是。那安尼？我想，牡丹应该是百回一路，摊记应该是回心转世，才会跳入围中，献出原形。孙啊，你变啥把戏啊？我看是金刚戏啦。为今仔日开始，每日的主事，拢爱用无金火3鸟来甲压。7749天以后，伊就会生出牡丹花。9981天了后，伊就会变回原形。啊，师傅哪知影咧？师傅也知影，啊就惨啊！咦，即马开始就得惨咯！所以咱3个人一定爱落场来压水，安尼才会冒骗过师傅。恁知影无？孙啊，啊你想做惨，啊师弟唔敢不从啊。哦。哦，对。主呀，师傅有请。我随后就去。但是师傅交代我出宫办事，恁两个一定爱会记得轮流压花。孙啊，这我会晓。孙啊，万一师傅知影要安怎？应该是袂使对。师傅叫地主来，有啥物吩咐？东华，为师今仔日叫你来，你敢知影为着什么代志？地主唔知。你即马心肝伫咧想什么？无啊，师傅，东华心内真平静，等候师傅指示。你讲无就算无啦。师傅今仔日叫你来，就是要叫你落凡间办一件代志。啥物代志？凡间有一位大将军叫做张立权，伊率领着大军，甲着讨番大战一场。
结果身负重伤，于是就会终身孝子。东华，你赶紧去甲点我，可以当修道成仙。是，地主速去速回。万正是，东华，你做代志爱亲像阿花共款，唔通伤过妄动。地主明白。原来是姚地宫王母娘娘坐前的吴青青仙家，在下有急事要出宫，这个所在请问。东华师姐，你免客气啊。这个仙酒甲蟠桃是王母娘娘爱我送来给太上老君做药引，因为将来查囡仔爱佚佗，一时找无人送，亲恁只好家己送。想袂到这个蟠桃甲仙酒看起来无几扭重，竟然互我芳啊恰恰倒，家己淋啊规身躯。这可能是因为我平常是毋捌芳盘的关系。东华失敬，连江再到姚地宫当面谢罪。过是。东华师姐，你哪会遐尔急啊？青青仙家，老君交代有事要办，不敌有后，请问。东华师姐，东华师姐，青青只好家己送来，想袂到你会拄着我叫王子。哎呦，感觉头壳。要咧拄，主时到啊，还阁唔知人去压花。主时已到，孙影，换你去压花。我是孙影呢，我叫你去压，你就去压。啊，孙影爱以身作则。孙兄，师傅有令，什么代志？师傅讲主时已到，叫你去大厅练剑。师弟啊，什么时阵练剑改伫主时？师傅先规定的啊。新规定，我哪唔知呢？东华师姐出宫以后新规定的啦。东条大将钟离权，伊甲番兵大战一场了后，伊负伤，伊一路一路的行，一路一路的想，伊感觉讲伊钟离权是一个败军之将，伊无面来见着江东的父老，也无面来见在死在九泉地下兄弟，伊感觉讲伊生不能生，死不能死。罢了，不如我再跳落去，做一天下间飘浪的游魂。道路宫的奇门宝物玉皇子已走出来。东华师姐受到玉皇子的影响，伫个洞庐山对坦起发生着爱慕之心，而且解救罪女坦起转道路宫，结果坦起变成一位牡丹花。这位牡丹花又搁互姚地宫的吴青青来摕走去，伊是要安怎来变回着人形呢？东华来解救着罪女坦起，是毋是会违反着天律呢？也搁有东华师姐奉着老君的命令，伊要用什么办法来点化钟离权呢？敬请明仔载同这个时间收看精彩好戏《吕洞宾》。